恩，大家好呀！猜猜我们在哪里？我们在威尼斯的机场，我们马上要会去做一个 cruise，11晚的 cruise。我们已经在欧洲待了好几天了，然后今天是正式出发去做 cruise 的地方。我们在等大巴车，终于可以享受游轮生活。这个 cruise 游轮是11晚，然后环着地中海，然后每一天基本上都是到一个新的城市或者国家。然后接下来的几个视频，我可能就会跟一跟关于游轮的东西，对，让你们也感受一下地中海的游轮。非常的开心，非常的激动。这是我们第一次坐游轮，对，我们第一次坐游轮，我们也不知道具体会是怎么样，所以一切都是未知的，非常期待。OK， 那我们就待会儿到了游轮，我们再拍。The port city we are heading to is called Trieste. It's 1.5 hours from Venice. A beautiful city. Check in and get on board. 顺利登船了，船员会把行李送到你房间。我们现在在找房间，我们要去7楼，现在已经到第5楼了。到房间了。行李还没有来。我们的行李还没到。哦，是一个 king bed。哇，可以看到这个城市的 downtown view， 现在不错，这个城市挺漂亮的。欢迎，我们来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个房间。进来这是厕所，这有个镜子。水池、马桶、淋浴间。啊，这个床挺大的，感觉是一个 king size。是个 king size。这下边这个是冰箱，这是电视，就是船上的娱乐活动都是通过电视可以订的。然后这有一个沙发，然后这就是我们的阳台。这个看着还是有点晕的，是吧？我们是朝船尾的房间，这种房间会大一点。你可以看到更远的景色。如果是侧面的房间就不见了。 An introduction to each floor is available at each elevator entrance. Here is guest service. Let's try their buffet. There are cocktail shrimps. Wow. Ooh. 那我去给你拿。哦，好漂亮呀！还挺好吃的。我的妈，老黄又拿了一大盘。好吃吗，黄晶晶？好吃，这沙特的好吃。对，它的牛肉也好吃，然后那个煎的鱼排也好吃。哦，开船了，我们要走了，拜拜。我们本来都走了，我发现这个位置的 view 很好，我们再坐会儿。这是甜品，这个不错，就看着好看。你想吃吗？果然还是拿到了这个甜品。哦，这边也很漂亮哎！哇哦，你们能看出来它在动吗？
成了，耶！把衣服全部都拿了出来，房间太小了，行李箱没有办法敞开。我把我行李箱所有东西都拿出来了，空箱子，空箱子。呀，还放不进去呢。那就拿出来，就放在这里边吧。放在哪里？就这。厕所。你但举进去好像可以，我试一下啊。放这吧。好的。王晶晶在晒衣服，她刚刚洗了衣服。我们现在再去吃点东西，有点饿了。明天是第2天，我们到克罗地亚，那个港口叫 Split。你看，它明天的行程已经贴出来了。Here is casino. 赌场，我就是来吃鸡翅的。我点了 Buffalo Chicken Wing， 这个是甜辣酱 Sweet Chili， 小小的鸡翅。大家都直接上手。这个是开奖的游戏，他们下面很多人都买了那种彩券，然后开奖。Let's take a look at that. 这有个专门的游戏厅，马里奥、海绵宝宝。看这有个 hot tub， 哇，这海风好大呀！哇，这地方是船头，哇，这个风太夸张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，头发全部吹起来了。泳池在这里，这有个露天的影院，可以看足球比赛什么的。这里是水上乐园。那我觉得这个地方白天泡就岂不是外边是大海，看着还更漂亮一点。说不定白天人挤人，跟橡胶。